相信大佛博弈之下，我们台湾越选重要，但是我们应该是很冷静的面对。那外交的突破当然大家是期待的，但是如果这个众议院的议长来，是不是加深台美之间实质的一些贸易上面或者是安全伙伴上面的一个进展，我是很期待的。那我们当然不希望说一个这样的一个参访和平之旅、友谊之旅呢变成是大国之间紧张的升高，这个是没有人乐见的。所以我也呼吁我们的总统、国安团队还有军方呢，要能够冷静沉着的对待整个所有的讯息。那国人也应该是说，我们在整个亚太的地缘上面，还有我们的重要性日益提高。那我们真的实质上面，不管是台美之间的贸易协定的签订或者是相当的一些产业面的一个合作友谊，都应该是要落实下来。所以在国会也好，在一个层级的这个代表贸易的谈判单位也好，都应该拿实质的这样的一个议题呢来看待佩洛西众议长的这个参访。